过了三个月，还是不敢回想事发当下的状况。外伤虽然已经愈合，但还是留下后遗症。我现在当然是可以握，但是我的手是麻的，我到现在是麻的，我无法解释给你听，因为那是我的身体的感受。我的弟弟要帮你做，今天开始打我。去年九月，黄先生只是出门领钱，却被误认成通缉犯，遭员警压制殴打，多处受伤，提高妨害自由和伤害告诉。没想到还没等到开庭，先收到这一张。他控诉明明自己才是被害人，但两名员警还反过来索赔8000。去年底收到简易庭通知书，竟然他们加害者对受害者提出说，我要你赔钱，然后你要来简易法庭跟我见面谈赔偿金。这我相信所有的正常人类都无法接受这种行为才对啦，没有悔改的人，没有悔改的心的人，我们也不晓得怎么样。黄先生说，事发至今不愿意再看见对他动手的两名警察。六号调解庭也是由儿子和律师出席，警方当场撤回请求，解释这8000元只是申请调解的标的，没有真的要求偿，但当事人认为根本不是重点。到底要调解什么呢？如果做这种事情都不用得到法律的制裁，那我们活在我们民主的台湾也太恐怖了吧。提告至今都还没等到开庭，却先等到对方申请调解，认为是想要大事化小，心里实在不是滋味。 TVBS 新闻吴俊伟、郭颖新美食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